欢迎各位来到我们总统府。首先我要感谢在座所有投入资讯业活动的伙伴，那资讯业的杰出的资讯人才的选拔也鼓励了业界的优秀的人才。那么在这里我要恭喜现场的得奖人获得这一项资通讯产业里面最高的荣誉。那么各位来自各大领域，都是我们产业研发跟服务创新的先驱，壮大我们台湾的软实力。那么例如做到亚洲最具规模的共享机车，开发出受到国际肯定的手机 APP， 那么以及促进台湾智慧教育的多元发展的等等。我要非常感谢各位的贡献，那么你们的苦心研发的成果让台湾在国际上有更强的竞争力。那么在去年的未来科技展上，我有提到说台湾的高科技产业会在 AI、 5G 还有物联网、精准健康等领域为世界带来重要的贡献。那么这一次台湾也善用科技来因应武汉肺炎的疫情。那么像是我们疾管署的 LINE 官方账号的疾管家最近就很热门，民众可以透过线上互动跟咨询的功能获得最新的防疫的讯息。另外呢，因为传出疫情的钻石公主号船上游客先前到过北北基游玩，所以上礼拜我们特别用细胞简讯提醒北北基民众需要注意的防疫资讯。那么台云端对于科技的应用，不论是在防疫交通或者是教育各领域，这些经验都会不断的提升我们产业的实力，促进台湾跟国际的交流。所以除了再一次感谢我们在场的各位辛苦的付出，我也期待透过政府跟民间持续的合作，我们一起为台湾资通讯的未来的发展呢累积更丰硕的能量。所以再一次欢迎各位到总统府来，谢谢，谢谢大家。